大家好，我是盼盼，现在我在昆明市儿童医院哈，然后昨天做了所有的检查，然后今天又抽了很多的血哈，然后做检查，又做了一个血培养，然后血培养的话是要到3天左右才得结果哈，所以的话我们要在这里等3天左右才等得到结果，看一下是怎样的一个情况。现在目前的话，我儿子他的精神状态各方面都还是挺好的哈，我觉得真的是不管家里面所有的人哈，还是不要生病，一旦生病，所有的钱真的是都归医院了哈。然后给你们看一下，今天交了5000块钱哈，真的是信用卡都刷爆了，然后所有的钱都刷完了，然后还又交了今天又交了5000块哈。但是这个是可以报医保的，但是不知道能够报多少，因为我们属于贵州这里的，然后来昆明是跨省了哈，跨省的话我不知道能够报多少哈，到时候再说吧哈。很多人都说我家的饮食，然后给孩子补充蛋白质各方面哈，是因为这个原因，然后营养不够啊这些之类的。其实告诉大家哈，我觉得不是这样的。我儿子这一次的情况就是因为肠胃的问题哈，是肠胃的问题，肠胃吸收啊各方面不是很好，应该是这样。然后因为我发现他是平时就是喜欢吃的东西就大量的吃，就相当于有一点暴饮暴食的感觉哈。如果不喜欢吃的东西，他就不太喜欢吃。还有一个问题就是，我儿子现在的状况就是出现吃很油腻的东西的话，他也不想吃哈。所以的话，我感觉是肠胃的问题哈，不是其他的什么大问题。但是在我们那里就是已经治疗了将近20天左右，但是还是发烧，所以的话我就带来这里看哈。具体的情况的话，等结果出来才知道哈。但是这个检查费用真的是太高了哈，没办法了哈。好了，本期视频就到这里了，希望你们给我加油吧，拜拜。